好啦，为了录，很沉重哦。不要啦，哥单就好了。那个沉重了，没事。从那个时候我就有一个体认，就是我一定要有更大的能力来做什么事情。第一个想，我要红，拜托。我想我要变成周杰伦，虽然我没有他的身高。为什么你笑那么开心？我是视觉上看起来9头身，但是我鞋子脱掉就少了2头。不过这个时代比较不一样嘛，就是不像以前做唱片真的可以赚钱的，像现在都要靠一场一场演唱会啊，靠包装嘛，靠宣传。不管，然后这几年刚好有机会去日本。跟一个朋友叫青木由香，他是一个作家，他在台湾也出过书，有出过奇怪呢，台湾你好本子，有听过的话上网搜寻青木由香，他的中文也不错，很可爱，然后他帮我写了这首歌的歌词，然后谱了曲。试试看能不能因为这样，然后在日本红起来，红回来台湾呢？是没有红啊，所以我在这里，然后跟着日本也好。不过你听听看吧，这首歌叫《Solo》，献给各位。